空的奖池他还不用缴税，整整2.2亿，天底下哪有什么泼天的富贵啊？这才是他到底是什么人，认定一组快乐八彩票必中无疑，花10万多买同一组彩票，以前出手这么豪迈过吗？为什么集中在江西南昌西湖区的两家福利彩票店？为什么分别投了49,250注和50注？也就是前一组数字已经清空奖金池了，后面还追加了50注，简直一副中自己的奖让别人无奖可中的豪气霸气。这种夺定的操作简直不是人而是神，是极为罕见的巧合，还是有人有穿透时空的鬼魅神力？这将是中国福利彩票历史上最迫切需要权威部门正面回应的一个案例。他在无数人眼里巧合的有些夸张了，甚至有些网友调侃说已经装都不装了吗？说明什么？说明过去积累的种种疑惑经过这次开奖又到了一个情绪的积压点，迫切需要公正权威的正面回应来消除社会的疑惑疑虑。武汉下午媒体报道称已经有一人领取了部分奖金，这时候意味着有具体的人出现了，他的部分兑奖形式上为证明为真做出了一定的正面反应，但公众对于这次中奖是否有内幕还需要更多的信息。中国的彩票中大奖按照法律规定中奖人的个人信息得到保护，但同时这种玩法的副作用也非常的明显，这就是大奖的真实性备受质疑。怎么平衡彩票大奖的公正公平性，让公众确认没内幕没猫腻，需要几个撞上来的麻雀解剖了做分析。今天这个案例是最好的麻雀，彩民的情绪点又爆发了，集中到中国彩民历史上第一个中得过亿奖金且不用缴一分钱税款的彩民身上，其实是集中到了福利彩票公信力的疑点和痛点上了。法理上谁都不敢相信会有人开天眼做大弊，做出一买就是10万一买就清空奖池的异常操作，公众愿意相信没有内幕，但这个天选其人是何方神圣？官方不妨公开这个案例的更多信息以消除疑惑以示公正，这个疑云消除了，福利彩票的未来才有艳阳天。